像我这几天，就是我觉得我好像又那个叫什么，自律神经失调。你工作就会，我好像一抬八就会，一抬八就会。那我那个真眼呢，一个多礼拜。其实我很多事情都是流浪狗狗的，不是，我有很多我自己想做的事情。但是我觉得在这个试的过程，不用有太多的公开啊，或者是在被评论的东西，因为它只是我想做的事情。对。然后这件事情做了，我觉得我很开心，我就觉得赚到了。赚的还是赚的？都有。我都喜欢。其实有时候会干嘛？享受这种日子，所以在我很享受之后，三弟突然间说啊，可以回来帮忙吗？就需要调整一下。自律神经失调，你工作就会，我好像一抬八就会，一抬八就会。那我那个真眼呢，一个多礼拜消不掉，我已经吃消炎药吃一个礼拜，还是没有办法。然后右眼一直跳，那我就觉得没关系，反正就是事情都会水到渠成嘛，对啊。然后最主要是我自己要调整，因为我已经休很久了，所以再回来八点档，那我们就是时时刻刻都在准备打仗的状况，所以难免身体会。那我觉得自己要转念很重要，反正他答应了，就一定会全力以赴。他说自己的事业是什么？我有很多想做的事，已经开始了，一直都有。其实我很多事情是流浪狗狗的，不是，我有很多我自己想做的事情。比方，讲一个，一个都不想讲，都不能讲哦。是因为筹备中还是？不是，我觉得不用讲，因为好坏就试试看怎么样。因为我觉得讲了，先讲就讲。对，而且其实大了就不长期都在做，也不是只有现在，就是其实长期都有在投入一些某一些东西是我有兴趣的，那我觉得都可以试试看。但是我觉得在这个试的过程，不用有太多的公开啊，或者是等待被评论的东西，因为它只是我想做的事情，很自然去做。对。然后这件事情做了，我觉得我很开心，我就觉得赚到了。善的还是赚钱？都有。我都喜欢。其实有时候会干嘛？你要赚钱才有钱。对啊，对。但是有时候我连进公司都不太知道我在干嘛。因为我还蛮自己活的。有私生活了。我很在乎我自己的私生活。然后像最近我就发现哦，为什么我会这样？就是原来我的星座什么，然后 MBIT 是什么，然后难怪我是这样。然后我就觉得很想享受这种日子，所以在我很享受之后，三弟突然间说啊，可以回来帮忙吗？就需要调整一下了。